即将凯旋。那鱿鱼挺狂啊。这黄纸啥意思啊？这黄纸啥意思啊？黄纸也挺狂啊，这不给我戳他？哈哈哈哈哈！随后青出如龙，不用戳。点烟，小驴人一直想跟我对拼，那能行吗？我这叫造三个。回家了。勇往直前。不学打扮呢，学打扮呢干嘛呀？奉吴王之命，一级加攻速戳人，不挺猛的吗？他现在三级，先不跟他打啊。马西亚人从不退缩。我先去插个针眼。击鼓，击针。就跟那瞎一样，就点多少个信号没用，啊就没用。发个问号给他们，真就跟那瞎子一样，我发现真的。你说你追，你又追不死人家，你追他干嘛？你明知道人家中路去了，你还不走？那针眼给他放那里放的，就跟没有用一样。找他们家黄子儿去，我直接扎，呀，没扎到，兄弟，我带个气定神闲。人这玩个屁呀、啊！请不要划我！回家。怎么会扎不到人呢？很奇怪呀、啊！是之魂从未破灭，而且蓝不太够，点了气定神闲就不够，太缺蓝了，你信哥。只有行四边蓝蓝就够一套的，两套。
吃一波塔皮。我还不信扎不着你。枪出如龙，把线放过来，省着他们家那皇子容易赶坑我们，知道吧？我必须得扎你！被我挑下来了，看见没有？小绿人的翼被我断了。赵信中单得要蓝 buff 啊，溜达，勇往直前，我跳弹，先把那皇子给我杀了，我杀，闪现。完了，还要喷蜜，我这没有跳弹呢，怎么左边？奉吴王之命。-1，400块。德玛西亚人从此退缩。再吃一个塔皮，然后我们把蓝打了去，确实得要个蓝棒。打个蓝 buff 去，没有蓝的赵信属实是不行啊。请不要打我，星石850，击鼓进军，你别我扎着你，我告诉你，你就让不让我扎着你，我直接干你也没有什么任何问题。有问题，王子来了，可恶！哎，我的蓝 buff， 我套你猴子！偏偏这个时候来，哎，赵信的 R 应该能把皇子的大，就是那个 EQ 给他甩飞呀、啊？为什么没甩飞呢？EQ 能被断啊？胜利在呼唤。交给我了。判定等级比我高，我记得赵信的 E 是可以把皇子的 EQ 打断的。只有行动才能说明一切。勇士之魂，从未破灭。我扎！哎，疼死！
闪现跑了。来个水银骸吧，奉吴王之命。我们爆发是比较高的，就是稍微有点脆。即将凯旋，我来了。做出了他的选择。你挺装啊，你有什么好装的？啊，你有什么好装的？就你有队友啊，你是优势很大呀还是怎么回事呢？我就没明白了，这没能咋地你开始装上飞了，我天哪。干的来！我这，人有点多啊。人是真多呀。哇哦！破败来一个，击鼓进军。Enemy killing spree。是漂亮。我们去上路搞这个落手，他一杠七把他杀了，陷阵之阵，他跑了，有死无生。洛克萨斯可真是软弱的，只有行动才能说明一切。我的天哪，这是发生什么事了？勇士之魂从未破灭。把皇者给我宰了，这德玛西亚的叛徒。你这个叛徒，我操你猴子！给我滋了死他们！漂亮鱿鱼，中！我死就死了，快！鱿鱼。
造反了，加文四世，加文四世，加文二三世是谁？奉吴王之命。那皇子，吴王之前，皇子没有名字，就叫嘉文四世，没有名字，这人没有名。马上蓝还有一分钟，还有两分钟蓝。德玛西亚人从不退缩。嘉文呢？嘉文不一个族吗？他也没有名字，他就叫嘉文，四世。圣人呼唤。小驴人想干什么？我们先把蓝打了。你做出了他的选择。赵信就是有点太脆了，还得打野，中单不太行。这种中单进去以后出不来，还得要装备，打野行。打野想冲什么都行，哇扎！嘉文四世怎么回事？嘉文四世跑得有点快呀，这是个什么玩意儿？哇扎！挑哇扎！十五个呢，这英雄打中不行，有点塞不动，有点太脆了，容易让人赶上，没有逃跑技能。